你们之间的关系是因为其他人的插足而出现了裂痕，请问这是真的吗？都已经说了是传闻了，那肯定是假的啊。你看我们两个现在的关系像裂痕吗？那你们究竟是什么关系呢？朋友，你们能当着大家的面说清楚是男女朋友呢，还是普通朋友？ 小三，这是小三，跟我谈都没有小三，我完全没有脸，你没有脸，你没有感情啊，小三，你不要脸，你是小三，我是浪花的泡沫，某一刻你对光照亮了我，如果说你是要有星河耀眼的让人。 他是我女朋友，然后我。我是追逐着你的眼眸，总在孤单时候眺望夜空。我可以跟在你身后，像影子追着光梦游。我可以等在这路口，不管你会不会经过。 我还挺好奇的，你说你喜欢的人得是什么样的啊？嗯，他很坚强，很善良，不服输。我很想保护他，但是他身边已经有陪伴他的人。原来你喜欢的。 是丽夏，谢谢各位媒体朋友的关心。我和小司之间的关系并不像传闻中说的那样，我们挺好的。谢谢各位，嗯，还希望大家不要过多的去猜测。那边那个女生真的如传闻所说是你们之间的第三者吗？我们都是很好的朋友，谢谢，谢谢。 出现这种状况，一出现事情，互相各个部门开始推诿责任。我说了多少次了？你们自己说吧，这次的事故是谁的责任？哪个部门的？客户已经告状告到我这儿来了。哎，喂，李科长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哎，等会儿啊，等会儿。 姑奶奶，那个你什么时候回来呢？那个你别一回来就冲我嚷嚷好不好？还有，拜托我求求你了，你不要每次的电话里那么大声，让我的中文名字好不好？你这以后让我在公司怎么见人嘛？我问你，傅小司、立夏、陆之昂，他们三个人到底是什么关系？谁跟谁才是一对儿？你这种小年轻的私人问题，我怎么知道？啊？不是，那你那么在意干嘛？莫非你跟谁？我当然要关心，这事儿有关我的终身幸福和我男人的前途。对了，严大壮，他这么成功，你为什么要降他的职？不是你男人，谁是你男人？你什么时候有男人了啊？哎呀，就是那天在墨迹活动上拉走立夏的那个。啊？不是，你的男人大庭广众之下拉着别的女人走了？年轻人的事你就别管了，降职到底是因为什么？ 你要是不跟我说清楚，小心我对我弟弟……好，不是，这不是做给别人看的吗？那他现在不是好好的在自己办公室里待着呢吗？那待遇也没有降，是不是？那你要不愿意的话，我马上就给他再升回去，好不好？不要，我有个条件，你要是不答应我，我下次就把我弟弟冲进马桶里。你也就在威胁我的时候才认他是你弟弟，什么条件？
经理，客户还没来啊。客户说今天有事临时来不了了。哎，我场地已经包下来，陪我打一局。好。 从前了，跟从前连打几个小时比差远了啊！哎，不过在你身上，我就像看到当年的我一样。不过我在你这个年纪已经成家立业了，有没有考虑过找个？ 好的女孩，过过小日子。我刚毕业，还是以事业为重嘛。嗨，跟我就别藏着掖着了啊！哎，对了啊，男大当婚，女大当嫁，这是应该之事。你看看这个女孩，啊，怎么样？人品好，相貌好，最重要的是家世好。我们力同集团的兄弟公司影业巨头的女儿，怎么样？ 看着是不是跟你很郎才女貌的样子？哪天有机会，我给你们俩介绍介绍。啊，经理，我觉得这个事儿还是顺其自然吧。哦，哎，我听说你之前在日本待过，没有碰到什么合适的女孩子吗？日本女孩那么的卡哇伊，啊？碰是碰到了，但接触下来可能觉得不太合适吧。 说着玩的嘛！哎，你说现在这个时代就是你们年轻人的时代，机会大把多的是，应该多去尝试。哪像我们那个年代是吧？就只能在一棵树上吊死嘛。你说什么呢？啊，不是不是，我是说你妈当年你看不就只能在我这棵树上吊死嘛？是不是？我就是想告诉你，对吧？就像这个穿衣服一样的，这件不合适你，那下一件合适吧？
一双鞋不合适，你没准另外一双鞋更合适你呢。你总得去试试不同的款式吧。奇奇怪怪的，到底想说什么呀？严大壮，你是不是有想法了？啊？什么想法？哎，行了行了，别给我装蒜了啊！ 你跟我妈都分开那么多年了，你的内心是不是开始蠢蠢欲动了？谁蠢蠢欲动了？行了行了行了，你别解释了，我又不是那种不开明的女儿，是不是？我都已经说了，只要呢你把她带回家，接受我的审查，就一切 OK。 哎呦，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，我都姑奶奶，有我就告诉你了嘛，对不对？那带回来也得自己合适才是，是不是？我倒是你，你说你自己现在那位。 你觉得合适吗？嗯，我觉得挺合适的，很好啊。不过如果非要说有什么不合适的，哪儿？你告诉我怎么不合适？那就是太合适了，太合适了。嗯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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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开心就好啊。晚安。 好，晚安。晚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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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太合适了。这个副总真是服了。陆经理，哎，有事一会儿。严墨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哎，不是，你回国怎么都不说一声？这个问题应该我问你吧。 你出入总经理的办公室，也不用敲门吗？这是我的办公室。陆经理，哦，不对，陆之昂副经理，你知不知道在公司要尊重上级，出入办公室的时候要敲门？你已经不是3岁的孩子了，这点道理你不会不懂吧？什么乱七八糟？你说什么呢？ 请你严格遵守上下级守则以及公司的规章制度来行事，否则的话，我有权开除你。以后呢，进我的办公室要记得敲门。现在，请你出去。这什么情况？陆经理，刚才我就想跟你说的。 这个办公室新来了一位经理，你的办公桌在这边。